这待了一会儿，这些猫就基本上都围过来。现在由于疫情，这公园没有什么人，这些猫都是到处走。非常干净的一只猫，这边是专门给猫咪喝水的。非常粘人吧？我觉得任何一只猫，你就只要蹲下来，它都会过来。虽然现在是疫情，一切还没有恢复到从前那样，但是可以玩玩猫，还在海边散散步，还是挺不错的呀。